这个实相真理了解讲，伊当时过去伊咧佛教佛教经部经，伊是会讲菩萨无我相、无人相、无众生相、无寿者相的概念。这是咱今日要学习的。其实，咱常咧讲一句讲，学道是这条心，学道是这条心，所以讲一句讲，感情不离相，所求不离心，他不离掉。其实，我想过去常捌咧讲过，咱经历人生的风雨，修办道的信仰，咱若无真正有一个足正确、足了解的曾经对实相的了解，咱行过的岁月，拢是甲人赢了对歹。对你的生命，对你未来行出生命中的阶段，完全是有帮助。这是咱伫修办道上界重要的一个选择。所以人讲所谓讲，选择若对，你就成菩萨，你是宇宙；选唔对，你是上对众生，对别人不会。既然咱人生一直坚持要行这条路，咱人生一直坚持，咱从过去咱的祖师，甲你讲，自古有佛为传本地，师师庙为本心，为传本地的本心，甲这个时阵，什么叫做本体，什么叫做本心？其实这有话来讲起来，本体就叫做实相体体，相体体就是讲咱的自性。本心就是咧讲，咱有思维这条心，有功用这条心。咱的本体自古有佛为传本体，这个本体是落入什么人？这条心完全是一个动员的物件，实相的物件。无改变的物件，大概都是这个物件。唔管咧，咱今日落入理想当中，这心，就是变成咱个人的思维，而思维中本是变化。唔知无？本体甲本心，其实若本心，这心叫做真正心，本体叫做无力量的自性体，而对本体造成这个本心，叫做清净，而清。